纽约时报中文网20号发表题为《新冠疫情下，亚裔美国人经历了什么》的文章，其为亚裔受访者介绍了他们在新冠肺炎疫情时期受到的特殊待遇，仅仅一声咳嗽或一个喷嚏就能把周围的人吓跑。文章称，新冠肺炎在中国和世界多国蔓延，美国只有15例确诊病例，尚未受到太大影响。但许多在美国的亚裔人士感受到了令人不安的公众审视。亚利桑那州立大学大3学生20岁的艾瑞莎·邓说，当他咳嗽一声或打一个喷嚏，他们的反应不是说保佑你或你没事吧，而是马上进入恐慌状态。在旧金山一家非营利组织从事环境研究的谢一豪1月30号早上从老家兰州飞回了美国。虽然兰州离疫情中心武汉很远，但他在美国的同事们认为他最好14天内不要来上班。他们说他去超市时能感觉到陌生人打量他的眼光。旧金山居民罗伯特里在一家计算机店里看手机时，无意中听到一名员工与一名顾客谈论疫情，如果你生吃蝙蝠，当然会感染冠状病毒。他说他们其实是在取笑亚洲人，说中国人什么都吃，这是种族主义的长久偏见。纽约商务顾问艾琳黄上周和一名同事从费城乘坐一辆拥挤的火车回家，坐在附近的一名女子看到站在过道上的她，倒吸了一口凉气，马上用外套把自己遮掩起来，开始在手机上搜索冠状病毒有多致命。黄女士说，我在这里长大，我没有口音，我也是美国人，为什么这种事儿会发生在我身上？这件事儿让我开了眼界，我们没有表现出任何症状，他们只是根据长相就做出判断。美国各地的卫生官员最近几周都在小心翼翼地发出警告，在试图保护公众的同时，不要引起仇外情绪和不必要的恐慌。上周，威斯康星州首府麦迪逊的一名居民感染了新冠病毒之后，该州卫生官员珍妮·艾尔斯说，族裔对新型冠状病毒的传播没有影响，有影响的是旅行时和与患者直接密切接触。总部设在旧金山的华裔权益组织 Chinese for Affirmative Action 联合执行主任文森特潘说，如果你已经习惯了对中国或中国人感到担心，那么疫情爆发又给了你一个理由。该组织呼吁加州政府部门设立热线，收集与新冠肺炎疫情有关的欺凌或歧视事件信息。